装到麻袋里的可怜孩，损人呢，这些都是损人呢。给放出来吧，抱起来吧，抱起来吧，这小孩，给他也找个家，这是主人不要了。小孩挺上火的，眼巴巴瞅着他，刚才往圈里吧，那没办法了，去吧。往圈里完了，给他找好人家，抱着你，抱着你，别你的手不行，让他自己放吧，我们身上菌太大了。啊，是。你看他不干。那个那啥。那个柳丁多重要，这狗粮放哪儿？下巴还不害怕？晚上因为放那是好可怜呢。不下雨，没事，下雨大家一叫。这那二百块钱，完了我。姐妹你费心。就这么点意思，我等有时间我们再过来看他。嗯，看你是看不着，我会给他找个人家的，在、嗯、这不是现在就放了。那就更好了，那就这个就交给你了。主人不吃东西，就主一扔，主人扔二百块钱那个小白白，不吃东西。小猪小看。嗯。等我回家我就去养一个狗。在这领养一个，不吃啊，不吃，小主人就这么叫，真可怜。大家还记得这只眼睛被打冒的小吉祥吗？现在在这个吉祥，在这个带养家庭、领养人家庭里也很幸福。这是他放风时间。过来，吉祥，过来。不太老了，十多岁了。少了一只眼睛，但不耽误他看。多年人，幸福，享福吧，晚年孩子。啊。该吃的，刚吃完苹果。过来，姐姐，姐姐。来，走这边来。他还知道他叫吉祥。对，奶奶吉祥，快过来，来，这是他领养人。这是一个某音上面的一个人的求助，说这狗当时不知道被谁遗弃了，然后他发现在一个角落里看见了他。当天给我们打求助电话，然后把他给接回来了。现在在这个救治站的心愿呢。不是，一个就是小床，晚上睡觉打开笼子的。就是这个，这个球是。就是那个姐姐求助的。别怕，别怕，别怕，宝宝，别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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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个老狗啊。这狗狗，你的主人对你做了什么？快点！过来，过来。嗯。特别害怕。啊，这个。
在这个小屋子里，看还试探性的，他还没打苗呢，先不能下来。晚上再来喂你，好不好？对面都是家里的孩子。呀，这个大娘娘，就是那天被抛弃大娘娘。在这也在这。这个小妹妹，娘娘，应该是阴豆，把主人养成这样的人，也是个老狗。刘姨大姐，这个大牛牛是怎么被谁扔的呀？养了几年的狗？五年。五年，大牛牛扔了？妈的，可怜。他能想跑？因为有孩子不养了。是，上火、啊，我来，我上来。养五年狗说不要就不要了。其实有小孩没有事。这是这个毛孩治疗的快一个月了吧？好起来，宝贝儿。刘姨大姐每天给大家打针、吃药、皮肤针、全麦热，现在怎么治疗？刘姨大姐说，先有时候能站起来，皮肤还是不行。